价值多少？有没有机会？我常常讲 ，Google 才一个入口网站，我们有6个子企业，9个子网站，怎么可能会超过1000块？你跟我说，我是充满信心，各位知道吗？这不是编闷哦，这是一定是水到渠成。我对 Marty 有信心，对 Tasha 有信心。讲到这个，我真的是心目的生长哈。那我人生的第一次在 Interrush 学电脑，而且每天很认真上网。大家不觉得很奇怪？我是电脑白痴哎，那为什么我要那么用心的每天上网？谁能可以告诉我？赚钱，对不对？这个是他的很厉害的地方。他连这个我们这个都不懂电脑老百姓，在亚洲占了几趴？8%，这个就是市场，这个就是商机，对不对？他乐场看到了，这个是最大的、最有购买力。像我们这个年纪呢，莲花族，然后白领阶级有不要嫌我们老，购买力很强的，各位知道吗？这个就是我们就 Google 做不到的，我们做到了。那这个呢，也在这里我要特别谈一下，就是说去年我跟他建议说，我又要谈 case， 又要教他们电脑，那怎么办呢？电脑又是我最弱的，真的没有时间。那他的答应说，他要做一个线上语音教学。我觉得隔不了4个月哦，9月跟我们讲，隔不了4个月就完成了呢。当我看到一打开已经有线上教学，你知道我差点眼泪掉下来。我真的我们的需要，他的场就看到了，他也做到了。这个要什么条件？要他上的真的他的用心，他的细心，还有他的技术，是不是我们第一？哎，不是说做就可以做到，要财力，要技术呢，就是 IT 产业的基本条件，各位都知道嘛，对不对？我们都有的。啊，我们全部都是最内行，他的伞是我们唯一，对不对？我们给他的热烈掌声，可以好，谢谢。那我要感谢是我们的 CEO 最 gentleman 的，他也是在1年多前，当我跟他恳谈以后。CEO 就觉得是我一生一定要追随的一个最有特质的、最有成功经验值的一个领航者。我觉得我跟着他绝对没有错，我们应该可以说英雄惜英雄。真的在1年半前一气长谈，我就知道那个CEO一定是我追随的 boss， boss 知道吗？老板。哦，真的，他真的是最棒的，我也很确信。哦，我们真的不用去怀疑，跟我一样，简单相信，就像妈讲，设定目标，哦，全力以赴，焦点集中，你就成功了。我在 Interrush 的去年开始，我就知道我的既定目标，我真的如期完成。我也可以在这里跟各位承诺，我在今年的10月我会完成金级，哦，那我在明年3月之前我会完成白金。为什么？为什么这么确定？因为我们公司给我们的平台，真的绝对不是我厉害，绝对是公司厉害。我常常讲，一流的企业、2流人才都可以在这里发光发热。各位去想想，是不是这个道理？我来我南华上在这里做一个验证，一个完全不懂电脑，也不年轻，也体力没比各位好，我都做得到的事情，你们在座各位，不管任何一个条件都比我好。你们说，你们能不能办到？对。那下一个上海领奖的，绝对是在座各位，对不对？在这里，我真的要特别感谢，今天我能够站在这里，真的是非常感谢我非凡101的所有前体的联盟会员们，尤其是高雄地区蓝司令，他领导的，真的，他一直是从一开始的情义相挺，哦，到他有他的加持，我更有信心。那他亦师亦友，他最懂得这个产业，最看得懂。那个 Marty 的理念跟他是相契合，他一路走来真的是问题终结者，从来没有跟我制造问题，也是我花最少心思在那身，他又做得最好的。我今天真的是要在这里，我能够真的是很大的功劳，他可以说是我生命中的贵人。司令，可不可以上来，让我很诚实跟你说一句话？没有司令可能就没有今天的我。感谢你，谢谢你，很棒，谢谢。
谢。谢谢。真的，司令我真的要特别，我们高雄真的非常有福气，有这一流的怎样战将，随时在这里指导各位，你们不抢都很难，各位知道吗？以后我要更常来高雄，跟我们，因为高雄又不是跟我们同年龄层的，不懂电脑上，对不对？对。所以你们要有信心，我都可以的，你们更可以。在这么强的司令的领导之下，你们一定会做得比我更好，对不对？我们要对司令有信心，啊，对公司更有信心，对不对？对。那主任，谢谢。我想今天你们看到了这个，好像戴上桂冠的一个台湾欧巴桑，这个台湾欧巴桑也可以变女皇，对不对？来接受我们飞盘101，还有我们所有联盟会员的手，来祝贺他，恭喜他，祝他更上层楼，好不好？这边的掌声能够代表着我们的力量再次的更聚，让我们更容易能够成长起来。台南的朋友，你们看到了，下一个就是你们啊，还有屏东的朋友，在黄主任他的所有的空间成长出来，我们一定可以做得更好。高雄的朋友，你们占的是最佳的优势，更要继续的努力，让我们来创造更好的未来。你可以看到我两边的平衡度高到这种程度，你们可以拭目以待，在不久的未来即将引爆。好，恭喜大家，也谢谢大家。那我想，是这么优秀人才，毕竟不可多得。但是我觉得 InterRush 就是一流公司，自然会吸引上一流的人才进来，对不对？那二流像我这样可以成功，你们不用担心，可以知道吗？那我想，我真的感谢我的团队以外，真的要改善那个黄总所领导所有行政团队 ，Lily、Gary、立法经理，还有所有Lily在那边，Lily真的以他客户来讲，真的帮我们最多。这里我要特别借这个机会，真的谢谢我们Lily。那也谢谢我的介绍人，因为他的介绍我才可能进入 InterRush， 可是他一直都没有在我身边，各位知道，他不在现场那也这让我一路呢，让我觉得我虽然无所依靠，但是我比别人更精进。所以各位不一定要什么，你们在现场都有很好的推荐人上线来辅导你们。刚开始我是没有的，我是单打独斗的，真的是这样子，但我还是做起来，各位知道吗？所以不要为事业是自己的，不要有任何的借口。我们一定要为成功找方法，不为失败找理由，对不对？你们加速成功哦。那还有谢谢我们谢大哥，他一直以来都非常照顾，连出国都是他最照顾我的，真的。还有常常所有的活动，他也知道我不懂电脑，常常跟我制作很多影片。在这1年来，所有的大小场，他都默默的帮我拍，然后送给我。我真的在这里谢谢你。他一直补我不足可是现在没关系，我儿子女儿都来了。最后我真的要感谢我的家人，我们一家4口全部都 InterRush 的忠诚会员，那代表什么？代表对公司的肯定，对不对？对。那甚至于我儿子一开始就极力的要我妈什么都不要做InterRush 就对了。儿子凯盛，谢谢你一开始就支持我，要我做这个，真的，因为我这个虚控。然后在最后的一个倒数冲刺的时间，我的一对子女，他们都在科技业有很好的收入，他们毅然决然放弃，跟我一起打拼，南来北往，日夜奔波，一直到我上年级，在这里，凯盛兴华妈妈真的要谢谢你们，谢谢你们。那最后我真的是借助各位的掌声来谢谢我们的 CEO Marty。还有我们的 CEO 塔德桑，还有我们庞总领导的行政团队，真的他是最棒的。我在这里很谢信，而且他是必然的，一定会成为世界第一 No.1， 对不对？也是可以成为那个 IT 产业的龙头老大。各位有没有信心？有。